让五连摧毁外围阵地，马上撤退，六连向我们靠拢。是。 用不着也得给他穿上。我告诉你，我吃过巧克力，我吃过牛肉干，我吃过巧克力，我吃过牛肉干，哥给你穿上。 按照你们提供的地图标注，我试探性的打击了外围，确实准确的端掉了日军的几个火力点。我认为，我们虽然没有能力全歼之故敌人，可是我们足以毁掉他们的防御系统。我们已经进攻过一次，就是大火死的那次。 你的意思是，擒贼先擒王？这是一个防御漏洞，他们一直没有机会修补。我认为是一个机会。我跟小刀打前锋。我把迫击炮连、后列轮装备都交给你们，给我集中火力打。咱们现在可以呼叫空投物资了，不要怕浪费子弹。我给你们带去六个基数的弹药，给我通通打光。 为了给大虎堵眼报仇，一个活的都别给我留！什么？占领了这个阵地？那我告诉你吧，据最新情报显示。 二十集团军的进攻吸引了他们的兵力。你们的胜利十分侥幸。我正在大战场清点人数。我很清楚一个日本大队有多少兵力。好吧，那在下面的进攻计划里，我们将不再向这个阵地发起攻击。主力部队将继续进攻松山，指挥部也将前移。还有，你们就留在这儿吧。 萧一恒，好自为之。我们也算是打了胜仗，怎么他们还不满意？他们希望我们干什么？让咱们继续追剿残敌，把你的师长都免去了，谁来接任啊？谁在乎这个？那么多弟兄们为了这场胜利付出了那么多牺牲，不干掉这个板井土原，咱们这心里头…… 能甘心吗？风水轮流转，他们追我们追了大半个中国，现在应该咱们追着他们打。父亲。
还有白米饭吃，饿不死就能继续战斗。父亲，我们是不是申请向东部转接？不，虽然我们丢了阵地，可是能在这里拖住中国军队也是我们当前最重要的任务。宁为玉碎，不为瓦全。父亲，您还是吃点东西吧，我很担心您的身体。对面真的是板井支队吗？应该是吧。怎么，想你的老相好了？哪里有什么老相好啊，我现在心里只有庄丰军一个男人。哎，真会说话，我真是越来越喜欢你了。战争打了这么久，你们怎么还没有取得胜利呢？那是因为萧一恒擅自行动，才打乱了长官的部署。所以他的代理师长被撤职了，参谋长也跟着降级，只有您还保留着师副参谋长的职位，真是太了不起了。会的。会有那么一天的。你会看见我晋升将军的那一天。如果在战场上看到您的英姿，我会更兴奋的。带我去前沿战地见识一下吧，如果能在那里试一试，会很刺激的。有点意思。我们现在就去好不好吗？现在这么晚了，再说还能有船吗？只要想要总会有的。我谅你也说不出什么话来。好，咱们现在就走。就咱们俩吗？走。哎，老大，这的确太像龙潭溪了，就像回家了一样啊。如果找不到老板井和土原，我们就回不到真正的家。这两天啊，咱们不止一次的经过胡啸岭啊。对啊，都说板井这个老家伙是个战术家，你说他会不会以其人之道还治其人之身呢？以子之矛攻子之盾。行啊，小刀，你开始成为一名儒将了。他偷了我的东西，也在转圈圈。可是啊，学生跟老师打仗，他就是在找死。我现在要设置第二次埋伏，就破他的圈圈战。好啊，关键是咱们得找到他的老巢啊。行了行了，别走了。就在这里吧，这里挺好的，没有人会看见我们的。
有点意思。新花样？不是老把戏。什么意思？对不起，你被俘虏了。你敢乱动，我就立马开枪。距离这么近，你应该相信我会命中目标的。走。去哪儿？听着枪声，我们很快就会见到我们大日本皇军的。拿上东西，走。